小林哥品百味，哈哈，睡了一觉，带你品一下厦门的早餐美味。我在蒸搓完的这个边上，好漂亮的，行李都在这呢，够不够勤奋？啊，随时随地给你们找好吃的。你好，来一个花生汤，再来一碗蚵仔米刷。哎，你这个是厦门的小肉粽啊？你看。厦门的肉粽，红烧肉粽，粽子里面是红烧肉、板栗、香菇。支付保修款51元。哎，这个里面有干乌泥啊不？没有，它是纯花生仁熬汤。就是花生熬的。我跟你讲哦，来厦门一定要喝这个，哇，真的很补哦。然后它这个花生熬完以后，熬成那种泥了。哎，你要不要鸡蛋？我这个鸡蛋不错，小肚子也比较便宜啊，搞得我都不好意思。哎，真的很好喝的这个。这个我跟你讲啊，早餐里面我觉得比较不错的。就是花生熬到化渣的那种状态，然后在它里面有点鸡蛋花。花生本来是带有油性的，所以早餐喝这个真的挺补的，很养胃。我们下面一个银鹭花生汤嘛，选自这个名港，然后他们把它做成包装的。那这个是我们厦门的一个民间小吃，花生汤。以前那些阿婆阿嬷真的很喜欢喝这个，家里面都会自己去熬的。所以你要问我说厦门的早餐推荐什么？花生汤是首推的，第二个是鸭肉粥。第三个是面线糊啊，还有烧肉粽啊，再骑下来就是什么各种的汤面。那这个我觉得是首推，因为早餐的时候不想喝的那么顶嘛，对不对？面线糊这种是普通的面线糊了啊，这个是烧肉粽，这个肉粽都蒸到化掉了。我跟大家讲这个，并不说哪一家肉粽就最好吃，其实厦门的肉粽都不难吃的，你们说是不是？蒸到都化掉了，板栗，然后糯米。然后有点香菇，有点海鲜在里边，我再来一块猪肉，它这边会配一点这个厦门辣酱。这边吃肉粽的习惯就不只是局限在端午节了，每天都吃的。大家可能觉得会比较顶，但厦门这边经常都会吃。这是早餐的这个叫海蛎面线，这个不是我们厦门传统的面线，他们是用那个补汤啊，然后各种大肠啊、小肠啊切得碎碎的那种。早上吃海蛎也是很爽的。好好吃啊！胡椒，其实海蛎只要在水里面一煮，它那个鲜味就到了那个汤里面，那种鲜味是本身那种清清的那种，干干净净的那种海鲜的鲜味，所以在煮上这个面线，它会吸入那个汁水，就特别好吃，特别鲜。其实，在厦门，你随便找一家小店，就是我经常说，那个时候丢过去，哎，这家花生汤、面线糊、肉粽都难吃不到哪里去。所以来厦门的早餐，小林哥非常推荐花生汤、面线糊、小肉粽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还知道厦门有什么好吃的，欢迎大家评论区里面聊起来。拜拜。